代表好的人很多嘛，我可能赚到钱比他们要多。做油田的人平时都做什么职业？行，称呼奶油23。现在做什么职业？竞技的职业。新人想入行，会建议他们吗？不建议，这个行业波动太大了，没必要说去入这个行。入这行需要哪些潜质？我觉得入这行，你首先你要人脉特别广嘛，就是你的技术一定要过硬。技术重要还是运气重要？都很重要。刚毕业的大学生，他说想入这个行，你会？刚毕业的大学生，对，不行，没有资本是吧？好好工作，不要入这行。我觉得好看在这个职业里嘛，其他行业里肯定也是有用的。觉得会给你加分吗？会。你觉得会给你带来什么便利？好看，名气也高嘛，对不对？名气高的话，就是很多人都会冲你而来的嘛。年轻人的第一桶金，你觉得是应该投资自己学历知识，还是说让自己变得更美，还是说去向上社交？你说这三点都要。都要。对，社交，向上社交这个我觉得是一定要的，因为就是向上社交以后，你会发现你身边的那些圈层的人，他们会给你很多建议，他们那些建议很有用。然后呢，还有就是投资自己。会给年轻人什么建议吗？就刚毕业，也不美，也不白，也不富，因为你认识他们的专业嘛。但现在很多毕业和专业也都不挂钩啊。你要按我说的话，就是宁做鸡头不做后尾。做后尾，对。对，那你觉得什么行业未来5到10年是有潜力的？我不操心这些事儿。什么行业你觉得不行？人工的吧。我觉得现在 AI 已经发展得很好。赚多少钱会有钱就退休了？有想过吗？没有，我觉得这个是命。